陆晨死,死了，陆晨哎，高三六班的陆晨，快点快！哎，拆拆过拆过，哎，来来车，来个车，来拆，哎，好球！来来来来，快快快快快！来，哎，换我上吧，给我，小白，换陆程。 高三这届毕业啊，篮球比赛少了好几个班，这篮球打得好的几个全是高三的。没有啊，我们这届也有。好，停进去。快快快，快！活动活动可以了。马上高考了，激烈运动少做。马上高考了，磕着碰着了，耽误高考。行行行，快走吧，快走吧。 二了吧？哎，哎，你挡住我了。没啊，我和你一个方向。你下车干什么呀？一起回呗。就是啊。 哎，别走啊！包沉不沉啊？我帮你拿。认识一下嘛，别不说话。就是啊，就是啊。陆晨啊，送你回去。你们俩认识？啊？转什么转？真晦气！走啊，走走,走。 昨天高三有人打架，被老师撞见了，拉回学校，全叫了家长。我看见了，好像伤得不轻呢。 你认识啊，我妹的朋友。 哎，这次语文没考好。你今天晚上去我家吃饭、做作业啊？嗯。怎么了？你也没考好？还行吧。拿着。哇，谢谢哥。跟我还客气。我哥都买的，你喝吧。嗯。 他也没说请我喝，万一就是临时放在这儿，一会儿来拿呢。特意放你手边的，跟他还客气？喝。